卜算子，黄州定慧院寓居作，宋·苏轼。缺月挂疏桐，漏断人初静。谁见幽人独往来，缥缈孤鸿影。惊起却回头，有恨无人省。拣尽寒枝不肯栖，寂寞沙洲冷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弯弯的钩月悬挂在疏落的梧桐树上，夜阑人静，漏壶的水早已滴光了，有谁见到幽居的人独自往来，仿佛天边孤雁般飘渺的身影，突然惊起又回过头来，心有怨恨却无人知情，挑遍了寒枝也不肯栖息，甘愿在沙洲忍受寂寞凄冷。